真的不忍心你们再用同样的价格去买那些不好用的木工推台锯了。这是我们源头厂家生产的新型高效木工推台锯，配备大型铝合金轨道和5条腿的加粗加厚摇臂框架，做到横开竖开大板的时候，板材承重能力强，稳定锯台不摇晃，使得切板更加精准的效果。折叠之后尺寸是750×950，小车轿车轻松携带不麻烦，工厂保修包换1年半。喜欢想要了解更多，请点赞评论私信我。